如雪花一滴未凍，這風褸我給你換到有襟花，離掉了職也不怕，怎麼始終牽掛？苦心選中今天想車你回家，原諒我不再送花，傷口應如跌將石頭，隨原地拋下便逃走。我絕不罕有，往街裏繞過一周，我便化烏有。情人節不要說穿，只係可會令你更心酸。人在汽車裏取暖，應該怎麼規勸？怎麼可以將手溫忍痛劃損？能伴我跟你恩怨？